嗨，各位表大家好，我是 Harry。今天跟大家介绍的腕表呢，是具有我们讲的非常有特色的 Sector Dial 的腕表。那我今天跟大家介绍这三只呢，都是价格比较平实的 Sector Dial 的腕表。那说到 Sector Dial 呢，它本身是在1940到1960年代，在那个腕表呢还没有很普及的年代当中呢，所流行的一种设计。那 Sector Dial 呢，其实依照字面上的显示呢，就叫做分区面盘。那我们来看一下我手上这一只 Dan Henry 的 Sector Dial。那所谓分区面盘，就是说它从中间开始的，有一圈一圈的这种放射型的圆形状的一个面盘呢，分好多区。你看到像这一款的腕表呢，先从正中央，它这个正中间的这个我们讲的大概1/4的一个半的圆形，接下来呢，在第二个银色的这一圈，有着罗马字的时标的第二圈，然后第三圈呢，则是这种我们讲的铁路轨道面盘的一个分针刻度，所以它总共这个面盘呢就分为三圈哦。那其实在更仔细的时候，其实可以看到它大概这里还有一个小圈啊，大概分3到4圈，然后另外配备小秒针。那这只表呢，当亨利的这一只1947呢，其实在大概在2016年上市哦，在当年的时候其实是它限量1947只，然后因为它的外形呢其实非常的典雅而且讨喜，所以在当年度其实算是卖得非常好。那这个是 Harry 透过这个网络上二手买进来的，那你看得到呢，它这个一个设计呢其实非常的典雅哦，包含呢使用了这个 Sector Dial 之外呢，它这个玫瑰金的柳叶针，以及玫瑰金色的这个罗马数字及点状时标，搭配呢这最外圈的这种铁路轨道的一个分针刻度，整体来讲是非常典雅跟复古。那有点可惜的是，这只表它本身是使用精工的石英机芯呐，那是使用 VD70A 这一颗小秒针的一个机芯。好，那也看到它这个外圈呢，它不是外圈呐，它的一个玻璃呢，也是做我们讲的复古型的仿亚克力的玻璃。那这个复古型的这个玻璃呢，使用是矿石玻璃。那你看到它这个表耳呢，其实也是蛮有这种复古的，是做我们看起来呢，其实是有一点像这种酱冠式的这样子的一个表耳哦，但是它是没有外锁螺丝哦。那背盖则是使用这种实心的背盖。那你可以看到这背盖有个非常有趣的一个 logo 啊，看起来很像迷宫一样。那你看到它这是有限量编号，那这个款式是限量1947只。那其实这个在当亨利里面的型号也叫1947哦，所以它刚好就限量1947只。那其实当亨利呢，本身是由收藏家当亨利所创立的品牌哦，所以它的一些每个腕表呢，都是有所谓的典故跟来头的哦。那这个就是他摘自他手表当中呢，1947年比较喜欢的设计去做一个复刻的。那另外一只呢，我们可以看到呢，这两只呢，分别是另外一个品牌哦，叫做 Lucien Picard 哦所出的 Sector Dial 哦。那跟当亨利那一只比较大不同呢，则是它的一个中间的这个面盘是做镂空的哦，是做我们讲的镂空面盘。那我这两只呢，刚好是一只白面镂空，一只黑面镂空。那可以看到黑面镂空呢，其实仔细看一下，它下面这也是一个镂空，只是它做的是一种黑色的，我们讲的熏黑的一个玻璃哦，在下层。然后两只表的一个设计呢，其实都是跟当黑那只很类似，也是搭配了这种金色的指针，以及呢这个罗马数字搭配点状时标，最外圈呢也是我们讲的刚才这种铁路轨道的一个分针刻度。那跟当亨利那只不一样的，则是呢，这两只的秒针呢，一样是采用金色的一个秒针，那只不过这两只呢，都是采用这个机械的哦，机械的机芯，那机械机芯呢，他们则是采用大陆制的海鸥机芯哦，海鸥机芯，那动力储存是42个小时，那一样哦，蜂房的部分呢，一样采用复古型的这种凸面的蜂房，然后这个一样是矿石玻璃哦，矿石玻璃。那表耳的设计跟刚才那只丹亨利是不太一样，它这个是比较属于这种下切式的一个表耳哦，看起来比较简洁一点。那刚才这只丹亨利这只则是有点类似像酱冠型哦，酱冠型，它是下切式的。那其实这三只表的表径都一样哦，都是40 mm，都40 mm。但是呢，看起来好像 Dan Henry 的这一只有人可能稍微大只一点，我觉得可能是跟这个面盘有关系，因为毕竟它这个面盘是整个不是镂空的，它整个是银白色，所以看起来视觉效果比较放大一点，视觉效果比较放大。那从侧面来看呢，这个 Dan Henry 这一只稍微薄了一点哦，毕竟这个机械机芯会厚一些。那定价上面这三只都非常的，
我觉得都是非常的价格也非常的平实哦。像这一只这个 LP 哦，Lucian Picard 这一只呢，在 JAMA 目前的售价是99块美金，那它定价其实也不贵，定价是500块美金哦，大概1万5而已。那丹亨利这一只呢，当年我记得出来上市的定价是125块美金啊。价钱真的是非常便宜，但是它一上来就卖光了。它还有另外一个是银色银面银针的，就是银色指针跟刻度的一个系列。那我买到这只是金色指针哦。那这一只的这个 Lucian Picard 的一样，也是在 JAMA 上面买的，一只是99块美金，所以价钱真的是非常的平实。那目前在 JAMA 上面还是有货，如果有兴趣的表友倒是可以上 JAMA 上去购买，我是觉得价钱是还蛮不错的。所以如果你也在找这样子，大概50年代左右的复古设计，这样子的一个分区面板 sector dial 的话呢，其实如果预算又不是很高的话，我倒觉得这一支 LP 哦，这个 Lucian Picard 这一支是价钱是很平实，倒是可以作为你的一个购买上面的一个考虑。其实整体的做工还算是不错啦，但是如果说是以这样子不到100块美金，大概100美金左右的价格来买的话，我个人觉得真的是 CP 值真的是非常的高哦。那有点可惜是搭配录制的一个机芯，可能稳定度跟准确度会稍微差一点。但是其实呢，这个其实整体的造型还是非常不错的哦。表背也其实也是做工做得不错。那未来呢，Harry 还是会持续跟大家介绍一些比较有趣的腕表，请大家持续锁定我们 Harry 腕表事业这一个频道。谢谢大家，拜拜。